有关联的案子就一定有关联的逻辑。如果黑暗妄图掩盖真相，那我愿意做你这头脑。好了，不要再问了，好吧？我一定要把那凶手抓到。不如我们重现一下现场。尸体挨这么多刀，是泄愤吗？我想，这大概不是一个巧合。你们所有人的描述啊，都在试图让我发现一个虚构的事实。先杀后母，再杀亲爹，所有证据都指向你。其实我特别希望，等我醒来，这是一场噩梦。你们学校那个音乐教室发生的怪事不止一件。这把镜里到底有什么？你现在很危险。除非这个世界不允许美食的存在，一个可以发明炸酱意面、豆汁土豆泥的人，怎么可能自杀呢？这是一起不折不扣的谋杀案。吗啡是用醋酸来提纯的。如果回到案发现场，就不难找到那个真正致命的水杯。怎么会这样？丰田日本领事馆的进口川里，今天他抵达哈尔滨，遇到了刺杀。他们绑架日本领事，用心险恶，这根本就不在你能控制的范围内。他还要在这儿杀三个人，兄弟们，三起谋杀就说明至少有三个凶手，三个被害人。其实，凶手要杀的目标，自始至终都只有一个人。如果你不跟我走，你就是第三个人。他们希望谁死在这儿？就是我。他只不过想看一场笑话。我让你闭嘴。别急，真相就快大白。